少女害羞地闭上了双眼，放下了为男主做的蛋糕，接着缓缓站起身。眼看三色堇撩起裙摆，男主眼睛都瞪得快直了。突然，他将玉足踩到板凳上。はい、どうぞ。さあ、お舐めなさいな。今日はあなたの大好物よ。男主顿时一脸蒙圈，原来三色堇是想以这种方式敷衍男主，而男主对于他土气的打扮早就心存不满。三色堇没想到对方这么执着，面对男主的一哭二闹，三色堇说自己不展露真容是有着不得已的苦衷。私を狙う悪魔がいるの。その悪魔から身を隠すため、私は今の姿になって世を忍んでいるの。其主要原因就是男主目的不纯。男主最近之所以频繁来到教室，是因为之前发生的事情，虽然是将误会解除，但他们的关系却十分微妙。男主为了避免和他们接触，才频繁来到图书馆。倘若一直如此，他和那三人的关系永远不可能复合。三色堇的这番话让男主十分好奇，如果他和秋野樱两人复合的话，不是平白增加了他的情敌吗？可三色堇是真心想为男主好，他不想看到男主以后的校园生活变得孤独，便极力的劝说男主朋友还是越多越好。这句话从三色堇嘴里说出来十分奇怪，因为男主知道他向来都是孤身一人，于是他还嘴，让三色堇同样多交朋友，还吃起了他为自己做的蛋糕。三色堇表情有些动容。最悪なら何をしてもこれ以上悪くはならないわね。男主被三色堇说服，下定决心和他们和好。殊不知秋野樱早就在暗中观察男主。男主本想找话题先和日向葵和好，恰巧班上的雨桂突然叫住了他。他是来统计最近校园季活动的参与人选，被抽中的男生可以轮流跟3位女生一起共舞。カブデンに選ばれた男子は選ばれた女子3人のうちの誰か1人と必ず結ばれるという伝説がある。这人数的巧合仿佛就是在念男主的名字。なのでジョーロは女子で誰が選ばれると思うか予想を教えてください。アスナロ以外ありえねえだろ。わが選ばれる？そんなことあるわけねえべよ。这时男主注意到了一旁的日向葵。困ったな。このままじゃ補習だよ。誰かに教えてもらった方がいいかな。心想这不就有和好的话题了？可男主刚一靠近，日向葵就跟见到鬼一样，随即头也不回地跑了出去。因为男主紧随其后，日向葵脚下一滑，摔得生痛。但这下男主也终于追上了他，眼看对方还要逃跑，男主一把抓住了他。原来他觉得没脸再见男主，毕竟他身为男主的青梅竹马，却不信任他。两人争吵的场景仿佛回到了以前，而日向葵也一直想跟男主和好，但他根本不知道怎么做。两人在对视2分半后，男主终于提出了和好，而日向葵早已等这句话许久，兴奋的他甚至身子一软，差点倒在地上。男主刚将他接住，没想到日向葵反倒一把将男主死死地抱在怀中。和青梅和好，男主露出了痴汉笑，殊不知两人进展如此顺利，也给秋野樱带来了信心。接着，男主还将小桑叫了出去。之前情同手足的好兄弟，如今却因为小桑的背叛变得形同路人。小桑拒绝了男主的和好请求，但日向葵却拦住了他的去路。男主本都打算放弃了，但他又想起三色堇的那番话。今のあなたであの人たちに思っていることを素直に伝えればきっと分かってくれるわ。最终男主选择放弃自尊，在两人的软磨硬泡下，小桑向男主诚恳的道歉，两人也算是就此和好了。这幅场景让门后偷看的秋野樱更有信心了。放学后，男主迫不及待地来向三色堇汇报战况，但他的真实目的三色堇早就看穿了。原来他是想让三色堇帮日向葵两人补课，但又怕之前小桑的行为惹他不高兴。三色堇表示可以，但作为交换，他让男主带自己出去约会。三色堇忽略了男主不乐意的表情，还暗示他是不是忘了谁。但男主根本没想起秋野樱的存在。门后的秋野樱听到这话，头发都快咬断了。就在男主和雨桂闲聊时，一阵阴寒之气让他浑身颤抖，而这阴气的来源都是墙角的秋野樱发出的。这时男主才记起还有学姐没和好。终于男主在楼梯口追上了对方。秋野樱抽泣地怪男主唯独忘了自己，明明他是最想和男主和好的那一个，他还为此做了很多功课，甚至还对着假人不停地练习。男主没想到他这么夸张，眼看学姐的误会越来越深，男主连忙说因为最重要才放到最后，再加上他的一番和好发言，总算是拿下了秋野樱。男主带领3人来找三色堇，小桑也为之前的事情道歉，一切也都朝着好的一面发展，学习会也順利舉行。傍晚，3个女生走在前面，男主和小桑紧随其后。但因为之前发生了一系列的事情，3位少女对男主明显更加亲密。看到大家和好如初，相处十分融洽，男主甚是欣慰。这也正是他想看到的一幕。照这样发展，自己的幸福生活也不远了。就这样，男主憧憬着他的爱情之路。到此，本集就已结束。下面是剧情解析。青春里的喜欢总是带着点笨拙，嫉妒也常裹着迷茫的外壳。小桑的陷害源于被嫉妒蒙蔽了内心，秋野樱和日向葵的误解源于对在意之人的倾心，而男主的逃避不过是怕再次面对尴尬的氛围。但就像暴雨后会出现美丽的七色彩虹，矛盾解开后，那些一起分享过的快乐，一起经历的美好回忆，一起走过的夕阳，终究会让友谊回到原本的模样。其实我们都曾在青春里犯过傻，可能因为一句话误会朋友，可能因为一点嫉妒做出冲动的事，但重要的是愿意低头道歉，也愿意伸手原谅。毕竟青春本就是在犯错与修正、误解与和解里，慢慢拼凑出关于成长的答案。这里是青叔说漫，我们下期不见不散。